初春养生就用甘蔗，常吃甘蔗赛人参。3个搭配要记住：一、甘蔗红枣水，甘蔗2节切块，红枣5颗，养气血，安心神，适合睡眠不好、手脚冰凉的人。2、甘蔗雪梨水，甘蔗2节切块，雪梨1个切块，清热生津，养阴润燥，适合秋冬易上火、嘴唇干裂、干咳的人。3、甘蔗罗汉果水，甘蔗4到5节切块，罗汉果1个，滋阴润肺，化痰止咳，适合总爱清嗓子、大便干燥的人。甘蔗这样吃，滋补又健康，你学会了吗？